关了，对，你的房间开始出租，他们有需要就租给他们，这个可以耶。我把它布置成各种情趣，租给他。不是柜子拉开，对，那个全角落新柜完全是可以拆封摆一个八爪椅。所以情趣用品赞助我们，好赞哦！情趣用品我们布置成一个情趣用品套房，对，我们可以开箱，开箱然后情趣茶布本用品套房。人使用。我对着关河，不。大家好，我们是关河小怪，我是关河。小怪，我是茶布，我是九祥。好，我们是星期日班班会好，班长，我们要聊什么？嘎修啊！修有女朋友，你们有想到吗？没有啊，废话。他那个牛仔裤，你知道在入住前我们就在打赌，我们3楼是谁会先脱单？对，结果没想到是修哎，死都没我想到万是他想不到是修哎。 C 同学跟修合力多了。可是没有这没有聪明没有但是没有你没有吗？啊聪明但凭什么输他？聪明但还没入住啊。还没。是因为没入住，所以没修。好难想象，好难想真的好象哦。难想象哦那来，小怪，你是有真的很不爽啊？你真的不爽吗？因为当初你有不爽吧大家有我们应该先上那一集再放这个嘛，对不对啊对对啊，对当初他妈的大家都只把那个当笑话而已，不是吗？没有我蛮认真。对我是，看来我是真心的。都给我跳。对嘛？大没有，家都只把我那时候没有当成笑话看，但我真心是觉得那个女孩子感觉不太想要交男朋友啊，我只是觉得要断干净。就是这我段感们那时候情，建议纯粹就是觉得说哈，你不要真的抱持着那种奇怪的期望来跟人家聊就是天去摊牌，让自己死的痛快一点，因为会有一种对恶心感，就是你一副就是想跟人家交往，但是一副装成闺蜜这边跟因为他一直往上爬啊，就是怕他说到最后跌下来会跌下来会对，所以我们要早就赶快下来劝诫他赶快跟对方就是讲明清楚。对啊，你如果还记得我是怎么跟他讲的吗？我还有给他教战手册，跟他说要怎么讲。我还跟他说，对啊，你就跟对方讲说，哦，我其实是真的是有喜欢你，对，但是你不用有压力，你不用回应我对，你不用对不用有压力。我们其实是原本是抱持着一定对方会被拒拒绝对，的。还帮他想好退路，说什么对你跟他告别之后要立刻跟他说明，说你不要有压力。谁知道结果最对方后同意耶？为什么？结果对方同意耶。真的太牛逼了！那天我们人多好，那天那个女生一定不知道她现在住在帐篷里，他住帐篷哦，她住各位在帐篷哎，硬地板的帐篷哎，对，对不对？它里面有那个有软垫，有软气垫，那一块它的软垫还不是一般正常的软垫，露营。它如果是一个椰子床就算了，不是，它是露营用的打气的。打气的，我不懂谁会那个天天住在那个气垫上面，还是他是担心淹水，你知道吗？哪天漂浮起来，哪天水灾，他是唯一一个会活命的人。关了，对，你的房间开始出租，他们有需要就租给他们，哦以免女方来，他不敢睡在那一间。哦，就是那种就是日租套房，对，好方便哦，是不是不错？又有生意了，对啊 Airbnb，然后你就去跟小怪挤一下就好了。对啊，这个可以耶，对我把它布置成各种情趣，租给他。不是柜子拉开，对，那个全新角落完全柜拆是可以封摆一个八爪椅。所以情趣用品赞助我们。好赞情趣用品我哦！们布置成一个情趣用品套房，对，我们可以开箱。开箱然后情趣茶布本用品套房人使用，我对着关河，对着关河使用。为什么？什么奇怪？现在这么多人要找我当性幻想对象，我觉得好可怕。 3对1，3对1。啊！ Oh my 关 god！河坐中间，我们3个后面站着。我觉得经典 A 片封面。觉得真的太可怕了，好吧？那好，我是要跟你讲说，修那天有私下跟我讲说，那个女生她说她愿意上节目，所以等他们稍微交往一小段时间，还是他女生在做胖曲，她是要来节目说我是开个玩笑啦， surprise，想不到吧？这样子他要扮演这样子真的有可能会出人命哎，交代你千万不要搞。修的表情完全就是感觉可以杀人，可以，他会先杀他自己吗？我说真的，如果我要拍一个电影，要拍一个有点像变态杀人魔，我有可能会找修哎。哦，就他那个外形是有机会，穿着那个牛仔裤，
哎，这样攻击到我们的观众啊！我让观众觉得，哎呀，哦，这是牛仔裤啊！我这样有很窄吗？对，小问题，小问题。重点是我们一直在攻击他的牛仔裤，你有发现他换牛仔裤了吗？对他换了，我换了，真假的？他换了一个要松不松，要紧紧不紧的。就他也不是 oversize， 对，他就是一个要松不松，然后又不是工作裤，就是不合身的牛仔裤，看起来很像买错 size。没事啊，对，就是买错 size， 买错 size 的牛仔裤有改进还是好事啊，就是至少一步一步来嘛。可是说真的，我那一天看到他穿那个新的牛仔裤，我真的有一种回去换你原本那一件。那说不定只是你习惯了。你知道他谈判当天是在我跟九祥面前走出去的，他那天穿了一件紧到会看到干一逼的牛仔裤，真的加一件黑色的吊嘎，这边还有一条铁链，真的。我就说你要穿这样去谈判哦，你确定吗？对啊，没有，他那你怎么讲人家谈判？他是告白，他是告白，喊你妈判啦！谁晓得你们是欠他钱哦？谁晓得但是他的谈判是什么？像那个电影一样，就跟他说要不要跟我交往，跟我约会就可以少还一点钱。没有，是因为那一天我跟小怪看着他走出这个门的时候，我们原本以为他是要去迎接死亡。对啊，但我们不知道他回来，然后是说我成功了，春风满面。他后来是春风满面，他看到了，他就开门哦，从开门就开始。我有种真的假的？好惊人哦！他说明是嗤笑，他甩了我。那我们也许可以观察一下，说不定下个礼拜以后那个女生都没有来学校。哦，搞不好那女人已经被他杀死了。Oh my god！ 埋在高铁站周围。我没有办法面对他住在楼上，真的是杀人魔。对啊，对，真的是杀人魔。而且讲实话，就算真的发生，好像也没有很意外。对。他如果他毕竟是一个会睡在帐篷里的人呢。对啦，随时准备行军。对，随时帐篷一收就可以，一收就走了，一收就走了，就浪迹天涯。对。好，然后追溯期30年过了之后，我们再回来找他访问这个。不要了，不错。我们这节目要做30年，30年，你那时候已经70几岁了。哎，这个节目做到我70岁是可以的吧？可以的，好像是可以，对不对？你有计划？说不定会有关河小怪2代啊！你有没有办法录是另外一回事？你有办法录吗？叫做关河 Junior， 不是关河 Bob 吗？Bob Junior， Bob Junior。哎，我突然发现关河小怪是可以叫关河 Junior， 因为小怪可以叫 Junior 啊，对不对 ？Junior 就是关河 Junior 孩子的感觉。我不要啊！谁你孩子？你全家都你孩子，妈的！哎，通常都是那种就是长不大的孩子，就是叫是 Junior。可是小怪不就是这个设定吗？就是孩子气的男孩。可是你比他还要孩子气啊！他在你面前超老的，他那个。他整体给人的质感是老，你还说什么？真的做不出来啊！我们一开始什么2代电力公司，那我可怜。对，我一开始真的是觉得我们就是要做寓教于乐，来聊聊2代对世代差异。突然发现我是新世代，他保守派，他是保守派。对，我就跟你说这不行啊！对你一开始就知道不行。我一开始你应该以为可以对吧？我一开始以为我可以。你以为你一开始以为你可以装年轻是吗？你知道我们私底下都叫他老人家吗？我们私底下整届。我跟你讲，你等到你40岁有我年轻再说一次，再来讲。我觉得40岁一切都不好说。我觉得你40岁的时候要有我这种心境，我觉得再来跟我谈。看观众现在你仗着你猫脸什么都看不到，对，要赢你那3条鱼尾纹很难，好不好？哎，你回去把他的猫脸画皱纹。我说的我都不是指外形，我指的是心境。心境妈，我从头到尾指的都不是外形，好 OK。好不好？外形大家都知道，人都是会变老的。我成熟的一面就在于我承认我老。这样怎么接？我们没有办法接这句话。对啊，你懂我意思吗？就是我不在乎啊，老就老啊，这有什么大不了？你有初老感吗？初老症状？我没有，我的比起你，我就记忆力变差。你有开始买一些什么？记忆力变差，我至少没有答应人家要去成立那个工作室，然后成立了2半年，我忘记。又在完了，然后1月就叫他去验车，验到现在3月多还没验，还没验了，我忘记了。
完了。哇，我就想说，哇，初老，你刚才是跟我提初老吗？初你老母。我不放了，你们放啊！我好难放。对事情其实都是你知道有条不紊。对，我从来不是那种就是很容易就是啊，我年纪大了，我这个真的记不得。我什么时候会在好像没有这样子什么事情没有搞好，然后跟你借口说因为我年纪大了，我这个真的不行，我现在太晚了，没办法。你再过30年再讲这种话好了。他再过30年已经太了不起了。对啊，他现在一个40几岁的人可以1打3拜托，一个打我们3个。他是这个男人，我们林九祥先生可是跟我约了，我们录音完要跟我讨论他的毕业专题。我们录音的时间就是晚上7点，录音完我们通常都是录2集，录音完通常都是9点多10点。然后他跟我说要约谈毕业专题，我还不是就答应了。关河可以站到半夜1-2点的，我可以站到几点？我讲说可以站到天亮。真的，以你这个年纪能到站到这个时间很厉害。我讲实话，而且我站到天亮，我明天还可以上1天的课。对，每一次半夜胶片你都看呢。对啊，我立刻看，超扯的。我半夜3点传图给你，你就说你看完了，我说啊，不是该睡觉吗？你怎么现在看？真的，我有时候剪 podcast， 然后剪到早上，然后我就丢出去。我9点不是去听课呢，我9点是去上课，我还不是照样还在活着。对啊，我连早上9点去上课都有问题了。你本来就没在上课，好不好？本来是想啦。他今天来我办公室，在那边帮我整理器材，我想说哇，人这么好，还帮我整理器材，一副就是我想说蛮感谢他的。我说你下午没事他说隔壁的课。没有，因为已经点名了。我想说好，1节就1节，结果我第2节去看，第2节没有点名。你怎样立刻走出来，走回他办公室？没有，因为我想说怎么人这么好，我有一种，我突然有意识到不对，我就想说这个人一定是在逃避些什么。没有这么好心在那边给我整理器材。到你因为已经在开始忙事情的时候，其实已经点完名了。我说算了，对，我懂你那个心情，但我真的有一种，这个人一定是在逃避一些他不想做的事，所以想说顺便来帮我整理一下器材，顺便没有，通常人都会这样，就是稍微做一点事情，显得我自己现在没有很废。对，就跟你上次讲种花那件事情，消磨成就，对，就是那种罪恶感，翘课的罪恶感就消失了。对，因为其他事情，因为我是在帮人做什么事情，我不是在那边耍废滑手机在翘课。你就这样承认了，对，有时候就顺其自然吧。对，因为我不要骗自己了，茶布什么时候这么热心，这边一直在帮我整理，而且那些旁边的纸箱，他对那个器材有兴趣，我就可以理解他在玩那些器材或者是那些器材，我都觉得 OK， 但是已经进一步进到帮我把旁边的箱子一个一个叠好，重新检查里面那个箱子有没有东西没拿出来，一个一个打开来，然后又再把它收好关起来，然后再一个一个再把它叠开，就觉得这一定有问题。对，我这个有鬼，这一定有鬼，这不可能。这边而且说实话，器材也没多。反复一直在整理那几个，一直清，而且中间我们不是有一个那个指向麦克风找不到吗？其实我就想说其实也就是个指向麦克风，也没什么关系。他好热心哦，一副就是要把这个指向麦克风，我要再把纸箱打开。你已经确认过里面没东西了，他怎么有可能在那个相机的纸盒里？谁会把指向麦克风放在相机的纸盒里？他就是硬要把那个纸盒再打开来再检查一次。而且他开始在翻箱倒柜，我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有可能的地方。最危险的地方是你在上课的地方。我想说，你开始在翻箱倒柜拉我的抽屉呀，然后检查我的那个各种不同的地方。我很想跟他说，那个抽屉不可能会有。他很坚持，我就看一下不会怎样。就硬要拉，我就察觉到有鬼。我想这个人有鬼，而且他昨天明明就是应该也是熬夜捡的东西。对，他半夜他好像早上下午4点多要我整理就是整理一些清单，然后我就弄到隔天早上凌晨6点，他弄那个器材从下午4点到凌晨6点，我越填越开心，越填越开心。他还填了个150万的清单给我，他说要填150万的费用。
我捏的准准的，只少大概只149.999，大概只差了大约2%左右而已。好猛哦，有够扯的，对，就是该任何细缝都不能当精准，当做自己钱在买，真的不能浪费一点，难得有这么多钱可以用，这样子。平常连1万块都拿不出来，还150万，哇，我还不填报。我讲实在话，有时候我们买器材就是这样，有时候他重点是他真的蛮厉害，真的，他填到有一些器材是我都没有办法想到说要买要搭配到这里，因为我还扣out我还扣out其他学校。对，没有，因为昨天你是不是在群组问我们说，就是有没有想到什么器材，然后我就简单回了你几个，然后小怪很明显都对器材没兴趣，他完全不想回，对他怎么不读不回耶？对，然后茶布立刻跳出来说，我来填，然后没想到最后做了一个表，九祥列了4项，然后我总共做了14页。14页，真的，我是这样子一直往下拉，还没完，怎么还没结束？而且我超后悔的，因为他问我说要用 Word 做还是用 Excel 做，我就想说，你想说随便弄一弄就用 Word， 几项而已，你就 Word 弄做一做。我后来后悔了，我光是把那些计算机数字加计算机按，我就按了足12分钟才完。他就怎么还没？怎么还有这么多？还有啊？怎么还有？14页，你想想，14有够夸张哎，超夸张，你是不是还没看到完成品？我有稍微点开。我就关掉，那个真的很疯，而且我们后来又改版，因为有新的格式，因为我们填的东西太多，我们没办法跟别人并按，我们必须要自己一按，夸张。对，我本来因为想说，应该早上6点交完就可以安心睡到下午录 podcast， 没有，我10点11点又被扣起来。等，你刚才是说安心睡到下午？你下午不是有课吗？我本来想说睡掉。然后我原本想说10点，然后接起来关河的电话，然后关河就说：“那个要再填1张单子。”我就为什么？好，你在哪里？我去找你。而且你找我的理由真是超瞎，就要跟我说你没有 Word， 你要跑版。对啊，你没有 Word。等一下。那一天小怪其实他也密我说，你电脑你有没有 Word？ 你来帮我装一下，我要做表格。然后后来那表格是我做掉的，因为他电脑也没有 Word， 没有人的电脑有 Word。What the fuck？ 就用不到吗？为什么不装 Word？ 等，你从大1到大3没有用 Word 做过报告？不是我在做的，他从来不做。完了。回到上一届台教，他们2个电脑都没有 Word 他们2个电脑都没有 Word， 怎么可能没有 Word？ 因为我 Google 文件用的很，我基本上很多都是用 Google 文件做一做，然后我也不用很细心的东西，我就随便做一做就丢出去了，所以用不到 Word。天哪！我真的好悲惨哦！一个大学生弄到大学3年级，然后连 Word 都没有。没有，昨天这个有一个更妙的对话。他还煞有其事的问我说：“关河，你那个表单啊，用 Word 还是用 Excel？ 对。我就跟他说，应该都可以吧。但我立刻就意识到一件事，我就问了一个问题，我说 Excel 你会用吗？然后他就理所当然的回了我个不会。他问屁呀！没有，我想说 Excel 比较好算钱嘛。对啊，当然是啊。问题是你不会用啊。你知道我怎么算钱吗？我2个跳来跳去，我 Word 复制，然后到 Excel 贴上，然后他就看总额多少。OK， 我至少不是笨笨的一个一个在加。谁想到你会量这么大？对，我也没想到会这么大啊！而且我们就担心那个 Word 贴过去 Excel 会跑版啊，然后到时候可能会出一点什么状况啊，因为你知道电脑这种东西就是这样。对，确实，就是你不知道它为什么此时此刻会出状况，连这个加个总和都会出状况。而且你也知道，就是应该说我对那种科技的东西就对资讯很没有信安全感。对我永远都不相信他这时候跳出来 OK 了是 OK。我有一种他如果突然不 OK 怎么办？他突然挂掉怎么办？对，好合理的担心，我很不放心。合理的，我就是合理的。好了，但通常这些问题都是人为的，通常都是自己去，通常都是人为的部分啦，应该很少电脑出错的。对，为什么你买新电脑？爸的新电脑他那天丢讯息来问我，但我想，我只能说这个真是很突然的事情，因为其实我只是在我的限动看到那个 PC Home 的广告然后是
有特价 Mac Mini， 然后我就点进去看，然后它是 A 级品啊，就是比较便宜的，就福利品。然后我就看到那个价格好像其实没有很贵，跟我当初买笔电的时候比，其实便宜很多。然后我的笔电跟那个不一样啊，又有显示器，对啊。但是我就觉得说，好像可以该换了，因为我那台电脑已经是2019的，所以其实已经6年前，然后就说好像可以升级一下。然后我就看了那个 A 级品，然后就是因为它是2手的嘛，我想说。好像跟新的差不多，然后我就直接跑去看新的，真的有个夸张的，因为 A 级品通常其实也没便宜到哪里。对，所以就是其实差1万以内，我想说那就直接换新的。对，他那天丢了一个讯息来问我说，某东西要不要升级，然后我还很认真的写了一堆分析给他，真的很大段哦。结果他后来跟我讲，他爸付钱，那就是直接上顶配，不然呢？我爸还是我把你那一份复制贴上给我爸看，就是让他表示我有做功课。我不是说要瞎卖，连这个都，我要帮他抬轿了！为什么要帮他抬轿了？那一段讯息他看完之后已读我，我没有，我有回你吧？你已读我，我见你已读我，我没礼貌，人家帮你抬轿，我见你已读我，而且你还用了，然后也没有回人家，你看。要已读真的是已读那一段可以说是小论文了。对，我没有想到你有丢给你爸看。但你也不用同情他回你那些也只是想要逃避他的剪辑。我刚刚就正想要讲这件事情。对啊，就是我们该检讨一下班长吧。今天早上拉个屎拉了3个小时，对啊，拉屎就不来上课是什么意思？我还趴在桌上睡着。去死！对啊，那你是拉到脱肛啊？不是，他9点10分上课，9点15分跟我说我拉个屎马上就过去。对，10点、11点、12点，人呢？那为什么不再打给他？他就说他要过来了，你干嘛不打给他？啊，我想说我。对啊，为什么不打给他？我以为是他就跟你说他不要来了。没问，趴在桌上睡着。有点扯。我后来还有敲他一个，你还活着吗？他不回。他睡着了，他不会回你。对啊，你就跟打给他，为什么那时候不打给他？是什么意思？所以是硕班的课。对啊。你有硕班的课？你知道硕班怎么就只有5个人，消失1个人就很严重重点是你上礼拜出的那个作业，我还有做功课，结果我今天睡着。机车写观点什么的，真的超不靠谱的。对，所以你后来买那个你买那个电脑是你爸出钱？当然了，一开始是打算你要自己出钱？没有啊，从头到尾都没有啊。你一开始你是怎么跟他说你要换电脑？我就出门前跟他说，爸，我想换电脑，这样就有。然后我就传，你又没做什么好事。对啊。要做什么好事？这是学习的东西啊！我有个我司提升我们的剪辑器材，对吧？好的，虽然说没错，所以器材来了吗？今天订而已。OK， 好火大，炫耀，而且他刚才默默跟我们说，16G 和244G 差7000块，我们7000块哦。对啊，他这边给我炫富，然后还标我说9翔也该换对吧？没钱呐，没有，你一直在喊你要换一台啊，是没钱。你就直接用那个妈，我想19000的那个就好了。你再买19000那个就够了。我只能说你的真的很爽你爸怎么对你这么好啊？对啊，真的，难怪离不开他。烧手不打工了吗？难怪离不开他。他刚刚讲说这是学习的一部分，就是学习跟爸爸沟通够。他爸知不知道他如果今天早上没有打电话给他的话，他会睡到下午。我只是说，对啊，就是我想说，哇，你那个学费都不知道可以买几台。对啊，没有你跟他说学习，他就很相信。对啊，他对你真无比信任不是你买一台，不是你买一台 Mac， 你除了工作，你还能干嘛？又不能打游戏，不然你干嘛？2楼是办公室。那只是休闲。请问你是花多久的时间拼到1秒？1分8秒是吗？1分2秒？别提了，我现在400多等。你还在几等？我现在才70几等。他接下来的计划就是这样，他不是说要来提升公司的生产力嘛？好，大家看一下他这个桌子这么空，因为 Mac Mini 呢是一个盒子，所以下一步就是跟他爸讲说他要一台萤幕。
其实我在思考到底要买萤幕，但我就觉得家里那台够好了，就说算了，就用家里那台就好。你会？我以为你要跟你爸要买新的。我不会要干嘛？我家里那台就好了。哦，那萤幕可以用，看用就好，习惯就好了。其实那个不叫看用，那个叫很低。他那个萤幕是好的萤幕，对啊，他那个萤幕是好的萤幕，但是他又不用要拿来工作室。没有啦，就是毕竟他又不来工作室剪接。哦，毕竟他拽屁呀！毕竟 Lofi 在我也，现在推给我的猫是不是？上一集影片我人在日本，你们还是可以追我的座位很脏，虽然真的蛮脏的，虽然真的你那个美招健康。那个是关河发现，然后我们一进来他就立刻拿给我们看，进来一个看，这很值得拍耶！那个真的是发霉耶，发霉，美招健康可以弄到发霉不容易。绿茶发霉，哇！对啊，那我跟你们讲一件事，他还放在那边是吗？那里面应该不是美招健康，是什么？应该是某一种酒加2、3种饮料。哦，它是酒哦，应该是我之前做的某一个调酒，忘记。你想要那个保特瓶装？穷啊，没有钱买其他瓶。我上次就以为他的保特瓶是装。对，上次茶布，因为我那时候酒有时候带出去分装给朋友喝，我就拿一个那个矿泉水的保特瓶。我想说矿泉水白色的，然后里面装一支很贵的威士忌。是威士忌啊。对，是很贵的，很贵，强调很贵，一支要快4000，一支要快4000块。就跟茶布说，我买了那个记忆体啊，对，8G7000块，那一支真他妈贵啊！然后。贵的东西怎么会放在保特瓶里面？而且那个保特瓶还不是，你知道这样很掉价吗？然后我那时候在洗碗嘛，我背后传来一个声音，注意掉，然后我就吩咐洗同学拿去倒掉。然后我的下一个瞬间就看到那个黄色的液体从里面刷，你知道，那瞬间是慢动作，然后那个香气就飘起来，这味道好熟悉。靠腰，威士忌啊！我觉得那个把它倒到浴缸里面，然后就是加热水，然后就是泡进去，感觉都比较值得。然后就沿着那个下水道咕噜咕噜咕噜，没了，滚下去，啪，没了。它拯救了你的肝啊！我那时候的想法是，我那时候第一个想法竟然是，我如果现在去舔那个水槽会有味道吗？你是真的狗我操！我会想到舔那个水槽，贵耶，原酒60度的威士忌。然后我们下水道的老鼠都已经醉一夜。什么时候还有这种好货啊？难得有这种好货，太棒了吧！真的醉一夜，真的，对，真的哦，太猛了！好，我们收尾好了，我们没完没了，我觉得太久，应该40分钟。对，好啦，我们是关河小怪，我是关河，我小怪，我是小布，我是球夏。我们周日的周会班会，星期日班会，下一次见，拜拜。